天天跟我做，每天1分钟。室友老是打呼噜，我一直睡不好。呼噜不是你的错，这影响了我睡觉呀。经过敌我奋斗那么多年，终于总结出防鼾3篇。自我保护篇：买耳塞、隔音帘，或者趁室友没睡觉，赶紧倒床先睡，提前睡着。吵醒的影响比吵睡不着可小多了。改变室友篇：换掉室友的高矮枕头，一个半拳头的高度最合适，别让他睡硬枕头，那样会 breath 不畅，呼噜加重。有时打呼噜是因睡姿不正，侧睡可以让鼾声小点，把他睡衣背后缝一口袋，装一 tennis ball。想躺着睡 ？No way！ 打鼾除了是睡姿，可能是疾病发生的源头，比如鼻炎、心脑血管疾病、肺心病等。告诉他这些，最好带他去 hospital 看一看。止鼾器它无法根治打呼噜，但对于减缓还是有效果的。惩治室友篇：实在受不了，扇醒他。这时候你必须得一脸关切，哎，怎么了？做噩梦了吗？没事的，哥在呢。